王者5周年的动画把很多小伙伴看出了感觉。说实话，当大乔回头看到孙策的那一刻，真的戳中泪点。那这3个镜头到底有怎样的故事？大家小板凳准备好，小鸟开讲啦！开场庄周和迪的出现，就注定了一切都是梦的开始，真假变幻，还是期待美梦成真。第一幕，长安夜下灯火通明，李白独自舞弄剑，对酒当歌，和苏烈的一碰，映在李白脸上的光是满心欢喜吧。然而命运就是爱开玩笑，美梦成真也终将被现实打破，留下的只有一坛美酒和一封白胸亲戚的书信。关于李白和苏烈的故事其实很简单，出发点只有一个，那就是这辈子都很难相见的旧友。比起李白的故事，苏烈的故事更能体现两个人的情谊。青年时代的苏烈在科举中拔得头筹后，出身望族的他因为自己的喜爱弃笔从戎，毅然决然地放弃大好前程，出为边疆。从此与旧友一别就是边疆10年。那句你爱种花，我爱舞剑，你有美酒，我有好诗，就是两人饮过送别酒后最真挚的友谊。这也是为什么苏烈在长城的月光下总是会想起与这位友人的诀别，这也愈发让苏烈坚信长城才是自己生命的羁绊与归宿。可是好景不长，在苏烈与他国将领提议放下干戈，关事互通，长城内外触目遍野，繁盛游四关内后，盖着朱红印章的密令来了，质问官事开放乃通敌行为，命他将功赎罪。后来的一切就变了，贪图功劳的监军急不可待，私自率领随从偷袭了官事的戈壁之民。等苏烈赶到，已为时已晚，昔日繁华的集市也只剩一片废土和硝烟。旧日缔约的敌方将领也下落不明，愧疚与自责灼烧着心灵，加上上方的邀功请赏，让苏烈更加痛苦不堪。辜负了信任，辜负了和平的希望。现在的苏烈更像是自己的罪人，他愿用生命去赎下自己的罪过。命运也爱跟他开玩笑，纵使兵戈相向，他还是活了下来，背负着自己的信念，苟活，从此抛弃所有，混迹于流民之中，教他们读书识字，狩猎耕种，乃至武技兵法。偶尔在月下想起和友人诀别的那杯酒，想起或许此生再也回不去的长安。第2幕，长城之上，百里俩兄弟看向美丽的宫外。说实话，守约的摸头杀真的是暖到小鸟了，怀中的木雕正是那句拉钩兄弟永远不分离的约定。关于百里俩兄弟的故事，小鸟在之前详细讲过了，这里不过多赘述，简单讲讲以守约为主线的故事吧。哥哥和玄策的走算，全是因为马贼队伍的突然闯入，哥哥上前帮守卫军抵御贼人，守护弟弟，弟弟则在城中见义勇为，杳无音讯。看着院落一角两兄弟一起做的牧人，玄策那时该有多恐惧啊！没有遵守约定，是哥哥最大的遗憾。所以哥哥做任务总是那么积极，搜寻的地方也越来越远，因为他始终坚信弟弟在某个地方等着他，他也会在家乡迎接着弟弟的归来。为了提醒自己，他赶明守约，守约言出必果。第3幕，大乔忧郁地看着手中无光的提灯，思念着曾经那个来接他的爽朗青年。灯光闪起，5周年动画也迎来了高潮。关于大乔和孙策的故事，小伙伴们可能不太了解。大乔是江东魔道家族的继承人，除了不愿意接触大海，一切都完美无瑕。令族人不满的是，大乔始终没有展现出身为继承人应有的力量，这让其他人对继承人的决定产生了怀疑。除了大乔的祖父，因为他始终坚信大乔一定是最合适的人选，临终前留下了一句令人疑惑的遗言：海的新娘。此时沿海的土地动荡不安，江东的统治者听闻大乔的美名，想拥有她。失去祖父庇佑的大乔，在乔氏族人的屈服下，愿意牺牲自己。不过有一个要求，出嫁前必须让自己去海边向祖父的灵魂祈祷。他提着灯笼登场临海的石礁，承受着远古幽魂的怨怒，岿然不动，专心守护微小的灯光。那是他主宰命运的希望。孙策也正在此时在海上迷失了方向，受到大乔灯光的指引，那飞扬而自信的身影成为生命中最璀璨的记忆。然而司马懿不允许那个被自己解救的将军女孩脱离自己的掌控，为了防止大乔脱离自己的掌控，设计用阴谋杀死了孙策。这生死的分别让大乔走向东风祭坛与复仇之路。游戏中孙策与大乔的皮肤也暗藏了这一彩蛋，细心的小伙伴应该已经发现了。孙策猫狗日记的天使星云皮头像是一个闪闪发光的真圈，而大乔的天使星云皮上的圈是个假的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打开游戏仔细观察一下，甜美也算很用心啦。相较于前几次回忆活动来说，5周年真的比较走心了，不搞情怀，直接催泪。就像策划说的，每一位英雄都有属于自己的梦想与愿望，是与友人的约定，与兄弟的羁绊，是对爱人的等待。希望每个有梦的人梦都可以实现，希望可以和每个有梦的你同心筑梦，砥砺前行。那大家曾经的梦想如今都实现了吗？好啦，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喜欢不妨点个赞和关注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么么哒。